Hello，大家好，非常欢迎大家今天又来到了我们的和我一起玩玩具。我们今天是要给大家带来一个超级炫酷的这个玩具组套装，是叫做 Kinetic Sand 动力沙彩色仿真挖掘我们小恐龙的一个小套装。在里面呢，你可以通过这个小锤子、小工具、小刀子，然后就像一个考古学家一样，把我们这个史前动物的骨骼呢全都给它挖出来，非常的棒，非常的适合于我们这些小朋友。它是适合于我们这个5岁以上的一个小朋友，希望大家能够喜欢咯。在我们今天的视频当中是要给大家做一个开箱的展示，然后会在下一期的视频当中呢给大家进行一个开箱或者是一个这种挖这个小恐龙的展示，也希望你能够喜欢。直接订阅我们频道的话呢，就能够直接收看到下期的视频啦。然后这边呢是一个动力沙，动力沙呢它其实是仿造平常的这种真正的沙子，但是它会更加的干净，然后是这种人工制造出来的沙子，会相对于真正的沙子呢更加的黏一些，手感有点像我们这个粘土和沙子之间的这种感觉。我们再来看一下里面的这些小小的内容，超级酷的。这边是它的一个小小的蓝色的和我们橙色的一个 Kinetic Sand 的这个小套装，里面的小沙子呢都可以把它拆在我们这个小的盒子里面，是一个专门是让我们就是拆它这个动力沙的一个小盒子。这个是我们的橘黄色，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的蓝色。
好啦，希望你能够喜欢喽！不要忘了给我们一个大拇指向上的赞，或者是想看到更多好玩的视频的话呢，可以直接给我们一个订阅，或者是可以在视频的下方留下你的留言，告诉我们你们所喜欢的视频，或者是你们的愿望。我们下期再见喽，拜拜！